家好，我是小苹果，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非常给力的影片，片名《超级战舰》，是人类战舰与外星飞船干架的剧情，剧情非常的热血，不容错过的好电影哦。在未来，人类发现一个拥有生命的星球，人类为那颗星球取名鸡星球，但是科技水平的不足，人类还无法踏足鸡星球，于是人类发明了强力的传输信号塔，信号发出去之后就是等待鸡星球的回应了。哈波是影片的男主，他一事无成，哥哥是哈波的唯一亲人。哈波生日当天，哥哥正陪他庆祝生日，此时从门外走进一个美女，哈波匆匆的许完愿望就跑去搭讪了，但是女孩根本不理哈波，她只想买一块鸡肉卷，可是鸡肉卷却已经卖完了，于是哈波就让女孩给自己5分钟的时间。哈波很快冲出了酒吧，来到便利店，但是便利店却打烊了，于是哈波直接翻上围墙，来到便利店的房顶，他敲碎了房顶，进入到店面。很快哈波从店里拿到了鸡肉卷，并从天花板爬了出来，不过此时他的后方已经跟了一堆警察，虽然最后被电击击中了，但是还是成功的把鸡肉卷送到女孩的手里，这样疯狂的行为也成功捕获美女的芳心。哈波的行为被哥哥狠狠地训斥了一顿，为了教育好这个弟弟，于是把他抓去当兵。时间一晃，多年过去了，因为哥哥的关系，也混到一个上尉的称号。这一天是环太平洋海军的演习，可是哈波却迟到了。在这次演习中，哈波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女友珊珊想让哈波向他父亲提亲，他的父亲也是海军军区的司令。哈波必须在这次演习完成之前和珊珊的父亲提亲，为了能更好与老丈人交流，哈波在厕所里进行了一番演习，结果在厕所里和日本的永田舰长发生了冲突，最后两人被史恩司令叫到了办公室。史恩还特地留下了哈波，但是此时的哈波哪里还敢说娶他女儿的事情。画面转到人类的卫星站，他们发现了5个不明物体进入到地球的大气层，分别掉落到几个国家的领域，其中一个掉落进环太平洋的海域，刚好就掉落在演习舰队的附近。于是史恩司令派出3艘舰艇前往侦查，其中就包括哈波和他的哥哥。靠近之后，哈波带着2个人员靠近不明物体，当哈波触碰到一个东西后，被一下弹飞了出去。很快不明物体发出2束强光，立刻就形成一个巨大的结界，把3艘舰艇隔绝在里面，连同信号也隔绝了。结界布置完成后，从水里露出几艘外星战舰，外星战舰开始攻击结界里的3艘舰艇。没一会儿，哈波哥哥所在的那部舰艇被炸毁了，连同里面所有人，包括哈波的哥哥，全部阵亡。回到另外一艘舰艇的哈波发现这里他的职务最高了，所有人都在等待他的命令，可是哈波自己都是一个半吊子，能升到上尉完全是因为哥哥的原因。为了给哥哥报仇，哈波准备和对方拼命，可是还没一会儿，另外一艘舰艇再度被打沉了。为了救落水的人员，哈波只能放弃了拼命的念头。没过多久，外星飞船发射出3个齿轮武器，但这3个齿轮的威力巨大，他们把附近所有有战斗力的军事设备全部破坏了一遍，还把这里唯一的一条马路给拆了。此时珊珊正带着自己的病人做辅导，可是他们在山上却看到许多警方人员的尸体。他们遇到了信号站的工作员卡尔，卡尔告诉2人，外星人想利用传输装置把关于地球的信息传回鸡星球。他帮助珊珊短暂的联系上了哈波，珊珊把山上的事情告诉了哈波，让他们尽快轰炸掉山上的传输装置，如果让对方将信号传出去，不久将会有无数的外星人入侵地球。此时士兵从海里打捞到一个外星生物的尸体，他们摘下外星生物的头盔，发现外星生物和人类有点相似，可就在此时，外星生物却醒了过来，并且被赶来的外星同伙给救走了。之后，一个大头兵无意间发现外星人头盔的作用，原来他们的盔甲作用是用来抵御阳光的。这些外星人是一群见光死的生物。没过多久，外星战舰又开始蠢蠢欲动，他们慢慢的靠近舰艇，但信号被干扰，他们无法使用巡航导弹。哈波和永田只能用预判的方式来攻击对方，在几次射击之后干掉了2艘外星战舰，但是最后一艘战舰就学聪明了，他利用不规则的移动方式靠近了过来，让哈波他们根本猜不出对方下次会出现在哪里。哈波把外星战舰引到日出的地方，并用狙击枪打破了对方的遮光玻璃，果然是一群见光死的生物。他们看见太阳后瞬间成了瞎子，最后的一艘战舰也被他们解决了。当所有人都在欢呼时，天空再度飞来2个齿轮，没一会儿舰艇就被2个齿轮炸毁了。为了能够召回山顶的传输装置，哈波启用那艘停靠在岸边10年没有动过的老战舰，但是登船之后，他们发现这是个老古董，他们根本不会用。也在此时，那些老船员都出来了，在这些老船员的帮助下，这艘荒废了10年的老家伙终于被启动了。但是他们靠近结界中心地带时，还有一艘外星战舰一直守在那里。Hard left rudder.
Pilot ready, aye, sir. Drop port anchor. What? Drop it now! We are gonna die. We are gonna die. It's not today. Let's drop some lead on those motherfuckers. Fire! I can't believe that worked! Yeah, art of war. Fight the enemy where they aren't. After all these years, it finally just clicked. 喜欢中国文化的哈勃熟读了《孙子兵法》，在这个时候派上了大用处。他们成功的破掉了外星人布下的结界。看到结界破除，史恩让所有战斗机升上高空，哈勃这边只剩下最后一颗备用导弹，他们必须尽快炸毁传输装置。装弹完毕后，他们发现那3个齿轮又来了。他们义无反顾地将最后一发导弹打向山顶，千钧一发之际，航母上的战斗机赶来了，成功地摧毁了3个齿轮。这一场来之不易的胜利，胜利归来的他们成了拯救世界的英雄。影片在特效上做得相当逼真，给人带来视觉上的冲击。总的来说，是一部非常值得一看的电影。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想看更多精彩影片，记得关注我哦。